杨丞琳自曝被求婚视频，可爱教主为何嫁给自称丑界救星的李荣浩？今年的7月11日不仅是歌手李荣浩35岁的生日，还是他向杨丞琳求婚成功一周年的日子。杨丞琳也发出求婚时的视频和甜蜜宣言，狂撒狗粮。当时杨丞琳和李荣浩在冲绳度假，而杨丞琳并不知道李荣浩会求婚，所以不仅穿着睡衣没有化妆，还在头上卡了很接地气的发夹。当杨丞琳在亲友见证下看到李荣浩举着戒指单膝跪地向他说出嫁给我好不好的时候，杨丞琳忍不住尖叫并掩面而泣，激动到浑身发抖。如今再看当年的录下的视频，杨丞琳还是难掩一脸幸福的表情，足见她确实是嫁给了爱情。贤惠的李荣浩还很会做饭，他会在杨丞琳肚子饿的时候贴心地弄东西给对方吃。杨丞琳曾经称自己没有厨艺，但是愿意洗碗，而李荣浩则自谦地表示做饭是他的一个爱好，两人在一起也是很合适了。